所以呢，也是提醒一下大家一定要在去做检查的时候，首先呢，我们要先放松一下自己的心情。那我们刚刚聊过了心情的这个问题啦，其实还有一个话题我觉得听起来有点可怕，但是呢，也是我们中老年朋友非常非常紧张的一个问题，就是叫做辐射那我们也请孙医生用我们最生活化的一种方式您帮我们介绍一下，我们这些医院里面的影像检查，我们到底需不需要非常的紧张这个辐射这个词儿好，主持人，其实这个我特别明白，因为大家现在日常生活中经常谈起这个辐射这个问题。那么我今天也尽量不用这个任何的专业名词，那么咱们去谈一谈关于这个辐射。它这个辐射其实是和强度、时间、次数都有关系。比如说我们每天这个在户外晒太阳，那么晒一会儿对身体是有帮助的。但是如果我们长时间暴露在这个太阳就比较强的这个太阳光下的时候，就会带来问题了。那么医院里边的影像检查，其实它的强度和它的曝光时间都是严格控制的，检查的时间也非常的短，而且毕竟大家也不是天天的做，对吧？对所以检查一旦结束了，人离开这个设备了，整个检查的过程就结束了，那么辐射也不会停留在我们的身体里面。那么很多人就是也有老年朋友，我们遇到过说这个拍一次片子，好像身体里边就存了这点辐射。那么我们越拍越多，是不是就存的那个辐射越来越多呢？其实也不是这样的。那像我们每天工作在这个检查机器旁边的这些工作人员，如果说辐射都存在我们身体里的话，那我们肯定也是扛不住的了，对吧？所以我们想说，就是说事实上只要按照规范的操作，那么影像检查绝对是安全的。好的，我们非常谢谢孙医生用这个我们都能听懂的很朴实的语言给我们介绍到了，其实这个辐射它并不是会累积的留存在我们的身体里面的那这其实是一种我们日常当中的一种误解那就像刚刚孙医生提到的一样，那辐射的强度、辐射的次数以及被辐射的时间，其实它都和我们的身体受影响是相关的那医院里面的检查呢，其实如果我们能够正确的理解它，我们知道它就类似于晒太阳一样就是我们保证好它的这个严格控制它的时长，控制它的强度，那其实它是不会出问题的。那检查一结束，人离开了这个机器，这个过程其实就已经是结束掉了不会是像这个我们的很多的东西一样，它不断的累积在身体里面，是不存在这个问题的。所以其实就像您刚刚说到的一样那医生天天在检查室里面，如果这个辐射不断的累积，那对于我们的医生来说，其实是一个最直接影响最严重的一个群体了。那在这儿呢，我们还想请教一下胡医生。胡医生每天是会看到很多我们病人的这个片子那从我们看片子的角度来说，这些影像检查它真正的作用是什么呢？我们到底希望通过这些片子的结果看到什么，并且希望做这些检查来避免什么呢？谢谢主持人。从医生的角度来说呢，影像检查其实最大的作用，它是帮助我们了解身体的一个真实状态，而不是给人下一个结论。那我们很多中老年朋友看到报告上写着一些描述，他就会非常紧张，但实际上这些影像表现更多的是在提醒我们的身体，它已经出现了一些变化，需要在生活方式上多加注意，而不是说马上就会发展成严重的问题。所以其实我们做一个比喻来说这个片子有点类似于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镜子一样。对，非常准确它其实就像一面镜子，它把我们的身体的状态照出来。至于接下来身体呢是往更好的方向走，还是往更差的方向走，它是决定因素并不在片子的本身，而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那在我接触的患者中呢，有一个很明显的现象，有一些人他一发现问题就开始焦虑，反复的做检查，却不去调整自己的生活方式。那还有一些人呢，反而会因为看清了身体状态，开始慢慢的改变饮食、运动和作息，几年之后再看，身体的状态反而会比之前更稳定、更好一些。
明白了啊。其实刚刚胡医生介绍的也非常的详细了。这个比喻呢，就是我们的体检报告、我们的片子的结果啊，其实它只是反映现实问题的一面镜子，但究竟这个镜子里面照出来的是美是丑啊，照出来的是生病还是健康，其实完全取决于我们自己的身体本身的状态和我们的生活方式啊。所以呢，我们也经常听到我们身边的朋友们呢会抱怨说，哎呀，我怎么越检查啊，我这个身体问题好像越来越多了。但其实并不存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啊，其实是反映出来了问题，对吧？反映出来了啊。那很多人呢，看到问题就觉得慌了神了啊，陷入到了一种循环当中，觉得焦虑。然后呢，我怎么办？检查吧，检查了之后，哎呦，更焦虑了。那这也是一种死循环。但是我们其实应该关注到的这个关键节点是，我们看到片子当中反映的问题，然后我们就立刻去调整日常生活当中我们的一些不良习惯，这才有可能让我们的身体越来越健康。所以呢，在这儿呢，其实也是给我们的生活提了个醒，与其把钱和精力都花在拍片子上，不如呢，我们把它花在吃饭、睡觉这种日常生活的习惯改变上。